猫咪的小肾脏真的很脆弱，这些细节千万不要忽略。如果平时不怎么爱喝水的突然猛喝水，或者排尿变多，又或是尿量过少、颜色过深，都要多上心。从饮食和体重上看，以前爱吃的食物，现在不爱吃或者吃的越来越少，而且没有刻意减肥，体重却变轻了，抱起来轻飘飘的。毛发呢，也没有以前那么顺滑，口气变重，或者牙龈发白的，这些小情况都别忽略。其实也不用太焦虑，早发现早调整，照样健康长寿。有需要的话，把这份提醒转发给身边养猫的朋友吧。关注我，养宠不踩雷。